哥哥妹妹有意思。嗯，这样错了吧？没错啊，欢迎来到第二个小时的哥哥妹妹有意思。谁说的伤不只是朋友，谁错的却怪我想太多，谁昨晚才把讯息封锁，现在是谁赖在我家门口。你习惯勇敢去当借口，你喜欢先承诺再甩锅，都以为爱让人变成熟，我只有十万个为什么。该穿什么衣服，刘海什么长度，演你爱的那组，三餐饭都跟你撒娇，听你耍酷。你要的那些态度，要说几遍，该说几遍。开会的时候被踩一双鞋，电话没接，手机没电。开会的时间其实有限。Oh my goodness， 大头针，怎么不去看医生？ I don't need it, I don't need you talking to me。不是每个女孩都该被你征服，我也不是喜欢吃渣渣恶泪的公主。不要不要不要，不如涂了甘蔗，拜拜，头发甩甩。不是每个女孩都该被你摆布，见过以后想哭哭。三点十分，欢迎你来到第二个小时的哥哥妹妹有意思，我是玛丽。嗨，我是马克。想不到吧，在这个开麦前访问前，我们在跟来宾讨论的竟然是，那你觉得你们马来西亚的房地产。让我们欢迎最狂新人艾薇。赞赞。 Hello 大家好，马克哥哥好，艾薇妹妹好，妹妹好，妹妹好，妹妹好。哎、欸，我之前看到说，就是如果就是介绍你是最狂新人，然后你就心里会有点嗨，就是觉得，就大家一般会觉得说，哈，这个称号会不会太重？你就觉得自信上升的感觉。到现在如果这样介绍你，你还是一样会很快乐吗？就很开心，因为我觉得是一个肯定，嗯，然后就觉得。就是抱这个呆豆，我在站出来的时候就觉得已经有一个气场在。哇，好可爱！我喜欢刚刚那个发音，抱这个呆豆，我喜欢。我跟你说，应该要有一堂课，请艾薇来教我们，就是一些差别用语。我最近看一个访问呢，他就说我不是跟你车大炮，然后车大炮是什么？车大，我其实一直我以为就是台湾也会讲车大炮这个形容词，然后原来不是车大炮的意思是，就是有点虎烂吗？喇叭嘴乱讲话，不是画大饼。我们现在在玩，你说我猜吗？他们有跟我讲过这边的形容词，后面也是一个炮字的，也有一个炮，马后炮啊，马后炮哦，对，事后结果论这样子哦。看来艾薇的中文没有很好，我没有办法，就是有一点吹水，吹水也不懂，吹水是什么？吹水是什么？吹水是英文还是中文？吹水华语，还是狼人杀用语啊？对啊，吹水是吹一池，吹皱一池春水嘛的那个吹水吗？它是一个形容一个人的行为的词啊、那是好的吗？还是不好？听起来不是好的啊？应该算不好的。吹牛。吹牛有一点，他对面点头，
你不要在那边跟我吹水啊！对，是吹牛就是吹，奇怪，它其实是从广东话转过来，就是吹水，然后我们转。如果要打字，打华语就是写吹水。对，我会造句。你说你会海豚音，我听你在吹水啊，这样对吗？啊，那其实就是吹牛嘛。今天新学到一个了，还有刚那个 title。我跟你说，跟他聊天会越来越心花怒放，就是很可爱。但因为我本来想要说吹水干嘛要吹水，可是我现在换成中文说，那吹牛干嘛吹牛嘞？你说你也不知道是不是？对啊。为什么是牛？为什么是水？所以我觉得事后我们可以做一集，就是两地的，就是用法差异。对啊，车大炮，车大炮也是我没有画面感可以想象为什么会讲车大炮这样子。我也不懂，就从很以前下来就已经有这个词。那你今天就尽情想讲你想的形容词，你常用的，不用害怕这样。今天欢迎来到 KL 的这个广播间，好不好？你就用。对啊，如果去 Kuala Lumpur， 你回到家乡之后，华语电台你还是要一样用华语受访啊，对不对？对啊，对啊。好，今天我们就假装飞的电台在吉隆坡，那种感觉是不是？对，我怕听众会听不懂，因为其实我想要当那个翻译官，我想要学习，我想要学习。我们这边有专业的，不用害怕。因为其实我最近有比较，就是我自己感觉啊，有比较好一点点的，比起以前就没有。这么多的马来西亚华语，对，感觉有好一点点，我自己感觉啦。但我觉得那个很可爱啊，那个可以就保留它。我们要促进就是台马两地的交流，我们要让就是华文就是可以互相的这个沟通才行。因为我也不想就是可能我一直讲大家听不懂的东西，就大家会觉得不要，可是学到很新的，今天让我们听不懂，拜托你，求求你。那我们就从你小时候开始聊起好了，不是因为艾薇是从很小你就觉得你要当歌手，而且他立定志向，他不是当一般，就是哦，我要发片歌手，我要唱跳歌手。那怎样？我要当玛丽亚凯莉。他说我要当一个有影响力的歌手。所以我就很好奇，你那时候是听到了谁，或是你看到了谁，你想成为他吗？然后一个有影响力的歌手是什么意思？其实也不是因为谁，因为其实我七岁开始，我的志愿就是要当歌手。就是小学会填那个志愿表，然后我每一次都是写歌手。然后如果是讲影响力的话，我是希望，就是因为好像我会收到那些粉丝他们的 message， 他们会讲，你听我很忧郁还是什么，但是我听了你的歌，你给我力量，或者我原本很伤心，可是看了你的访问，你让我笑起来什么这样，我就会觉得我可以给大家力量，就是散播正能量这些，我觉得这种影响力很好，我就想要继续这样子下去。可是艾薇今年才你说23，然后要一直当一个太阳形象发光的正能量的歌手，我觉得不容易耶。那你要怎么消化你的情绪？就其实我也是有那种很 emo 的时候，你听得懂吗？很 emotion 的时候 ，emotion 的时候，我故意的，赞，就是这样，继续 ，keep coming， 就是很这种的时候，但是这种时候我都不会跟我的爸爸妈妈讲，因为我不想要给他们担心，然后我也不会就是放在我的 Instagram、Facebook 这些，因为我觉得我不想要把我的负面的东西影响给我的粉丝们，所以我都会自己收着，然后自己哭，是用哭的方式，然后自己放出来，然后自己再消化掉这样子。所以目前为止，你靠晚上一个人在床上面哭就可以消化情绪，你也不用跟公司的老板啊、经纪人聊天啊，讲最近的压力，你都是靠自己就对了。我很呀，对，但我比较常就是冲凉的时候哭，冲凉你懂吗？冲凉的时候哭，以前是一个这个我不懂哦，冲凉洗澡的时候啦，烧了，哇，冲凉哇，这大家眉头皱起来啊，冲凉，冲凉的时候哭。天哪，好戏剧化，所以就那个莲蓬头哗啦下来，干着拜拜，头发甩甩下。但因为我是那种一哭就会真的哭很大的那种。所以就是第二天眼睛会肿的那种，所以我哭完了一定要冰敷，因为不然第二天上妆就是会很肿。最狂哭法，最狂哭的那种。那这一阵子，或是从开始要当歌手发片，因为今天也是带你的首张个人专辑《爱》嘛，就代表艾薇你这个人。
张专辑最大的压力，让你曾经在冲凉的时候哭泣，你承受最大的难题是什么？就是我在录《请离开我》这首歌的时候，因为那时我刚隔离完出来，还不到一个星期，应该还不到一个星期就要录这首歌，然后因为这首歌就是抒情，然后很伤心的一首情歌嘛，然后那时我就太想念家了。然后我就在录音室的时候，我就大哭，大哭，唱到一半的时候，对，就是唱不下去，然后过后情绪安抚好了，过后再进去唱也没有唱很好，然后回到家我又在大哭，就因为真的太想回家了，太想家了，因为那时隔离嘛，隔离你就又不能出门，就一直被关在一个地方里面，然后因为那时我水土不服，我的肚子一直很痛，然后又大就是、哦、水土不服是真的会肚子很痛、然后可是又没有那个又没有好好的把东西就是排泄出 来，不像你的眼泪一样可以这样放出来，对，所以我就又很不舒服这样子，然后又很不开心这样，所以就那个时候就很艰难，就一直哭一直哭。但是放心，一切都过了，现在已经发片了，雨过天晴。其实之前呢，一开始听到艾薇现场演唱《甘蔗白白》，应该是在过年红白的红白艺能大赏的舞台上面。但我觉得非常非常可惜哦，就对于一个从小就觉得我要当个影响力的歌手，你如果可以在坐满了小巨蛋10,000多人面前唱歌，那是一个很爽快的事情，可惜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你还记得当时对台下一片空白的时候，你的感觉是什么吗？其实那时候我是在练舞，练甘蔗白白这个舞的时候，知道哦没有开放给观众，我很哎呦，就觉得很可惜，因为就是感受到可以站上小巨蛋，我觉得是一个很荣幸的事情。然后当我知道，然后我就跟我的执行经纪人姐姐讲。还是不用练舞了啦，我唱《失踪前幸福》了。哦，还想说可以换个歌算了，就觉得因为我就是想要手唱，然后有很多观众可以看着我唱跳这样子，然后结果没有，我就哎呀这样子，但最后还是有唱《甘蔗白白》啦。但是我相信，希望以后就是我有机会，对，好，这张专辑呢，因为之前艾薇也是森林之王冠军嘛，然后唱歌的功力当然是毋庸置疑。那因为当然新闻需要点击率的关系，所以就会说，你知道吗？艾薇最新主打，比如说之前，比如说《失踪前幸福》好了，然后现在《绝美》，你知道他的歌都很难唱，但我仔细听了那张专辑，发现没有啊，你每一首歌我觉得都很难唱。我们现在听这首歌曲《Cool with That》。我练的小腿筋是爱情这里，接打电话跳表情，啊啊啊！这时代教训不用瞪大眼睛 ，Cool with That，Yeah I'm cool with That。刚放出来的野兽都很开心，偶然都想悄悄让你的肩，看着我的脸知道你头晕眩 ，Cool with That，Yeah I'm cool with That。谁爱谁没关系，你口袋总就放心。
这个海豚音在里面的，你是不是也想要来一下？很难，这上不去，我真的不行哎。而且它前面还会先压一下，乖乖，然后再往后狂飙，这种唱歌的设计，我低好多音哦，低好多度哦。或是刚刚那个海豚飙起来，都是你在录音室里面，你唱一唱，你觉得这边可以加吗？还是你是那种？事先你就已经设计好这些桥段，你要做这样的呈现。其实每一首歌都不太一样，有一些是就是已经是这样子唱，那有一些是可能配唱老师就制作人他想要你这边试试这样，那我就必须现场可能一个即兴给老师这样子，所以其实每一首歌都不太一样，有一些是已经是设定好的，那有一些就是现场突然间加的。所以刚刚那个算是老师说你这边飙飙看我听听看吗？这个是设计好的，那像刚刚很多就是你听到你现在在听就是这种拉丁曲风，然后你会 break it down 那一种呢？那个也是设计好的，那个是当场，像比较合影啊的或者 ad lib 就是那种即兴的东西，都是当场的，突然间老师要的这样子，所以老师出的功课你都可以使命必达，你是一个乖宝宝。其实一开始我会有点抗拒。我会有点抗拒现场即兴这个东西，因为我以前是一个太就是很极端，不想要给人家看到我可能不好的一面的、okay. 像绝美这首歌这样，就是我很极端的要追求完美，所以老师要我即兴的时候我就会怕，就是万一我做不好怎么办，对，就是万一可能我在老师的心里是很厉害唱的，那可能我这个即兴稍微唱不好，我在那老师的分数就低扣分，对，然后我是一个很这样子的人，所以一开始我很不能。然后你是一个可以接受自己出糗的人吗？在表演舞台上跌倒啦，然后忘词啊，那这种对完美的你要求，完美你来说不是很痛苦的事情？我觉得跌倒 OK， 可是就是在唱方面呢不可以，因为我是一个例如我上综艺节目或者玩游戏什么那些，我没有偶像包袱的，但是就是关于唱歌这个东西，我很有偶像包袱，就是可能我去跟大家玩游戏，我玩到很丑，还是一直输那些，我不介意，可是就觉得很好笑。但是如果是跟人家唱 K， 我不可以，我一定要唱很好。那就是如果有一个游戏的设计是这样子，就是我要跟你玩唱歌 PK， 我会很认真。对，可是 你有看他眼神吗？对，可是你不可以就是唱现在我现在听到这些东西，我就是要听你真实的声音跟没有技巧，就是我们要比谁唱的难听，你是不是就没有办法参加这个比赛？如果故意可以，故意的话可以，但如果是失误的那种不可以。你现在要我唱难听，我可以啊。我想听听看。毛主席，准备好了吗？舒适圈里的规则，放下。不够难听，不够难听，对啊，还好了，还好。对，就是他还是有个那个感觉在里面，对啊。但是已经尽他的全力了，因为在听你这张专辑啊，然后再看很多访问，我觉得对一个歌手来说，最高的评价就是你的制作人之一阿迪亚老师，就是他写那一段文字，我觉得蛮感人，就是他遇到你这个歌手之后，是反而让他自省，觉得他要更认真做音乐，他要去做更刁钻那些字词，然后就觉得一个歌手可以让老师回来就觉得要更要求自己。我就想说，你到底是在每一首歌，你是怎么准备一首歌的？当你拿到了比如说 demo 之后，你要唱之后，你做哪些准备？然后因为我觉得你进录音室的时候一定是准备到大概是150分才进去，那你之前怎么准备？其实我在一开始拿 demo 就是五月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每一天练到我六月尾来到台湾隔离的时候还在练，就是真的每一天练到我自己没有失误的那种。所以你的练，你就是先从那个技巧跟音准，每一次都不会犯错开始这样子。其实先会听那个音乐，因为通常拿到 demo 就这个专辑啦，这张专辑就每一首歌拿到 demo 过后，制作人都会跟我沟通，就可能打电话给我或者 text， 然后我就跟他讲我的画面，或者可能有一些是我的经历还是什么的，然后其实这十首歌的歌词都是跟我沟通过后，然后描写就是我当下的状态的，对，我会先做这个事情，然后做了这个事情过后，然后就先熟悉那个旋律，然后再跟着唱，每天一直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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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跟着唱过后，可能有时我会自己改一些
音还是唱法这样子，嗯嗯，因为就 demo 它 就是一个给你知道这首歌是怎样，嗯，可是那个唱法那个东西还是我自己的，嗯，所以我就会想这边我可不可以加一些我的撕裂音啊，这边如果加这个东西会怎样啊，这样子就改一下，然后 OK 唱出来有一个我自己的东西這樣子，然后 再重新练我自己的那个东西，一开始我会先练跟 demo 这样子，然后再改成我自己的那个东西。所以一开始练 demo 的时候，你会要先追求到跟 demo 一模一样吗？还是在追求的过程当中你就已经开始知道说，哦，这边要加我的，这边要加我的，这样，然后加我的之后你会再好好把自己唱的录下来，然后再回传给就是阿迪亚老师或是不会，就会等到当天录音的时候，okay，我要进去录音室惊艳全场，让大家知道我设计的有多厉害。艾薇来了，但其实我一开始进录音室的时候很撞墙，欸，就因为我把我每次上舞台的那个东西放在这些歌里面，但其实录音室跟舞台是很大的不一样的，所以我那时候就一开始还蛮撞墙的，就前面录的歌都。所以录音师不能拿出百分百的爆发力来录音吗？不是关于爆发力，是关于就是感情情绪的这个东西。因为像可能如果我在现场的表演，我放太浓的情绪的时候，可能会控制不到，就可能我太伤心，然后导致这个音飘还是什么之类，所以我都控制到很好，反而少了那个情绪在里面，或者就连我连呼吸都是。就是像现在这样，就是听不到的那种。但是录音就是老师们会觉得你要呼吸才对啊，我们才听到。对对对对对，所以那时就改了，就是前面三首歌，都就改了三首歌的时间。我有感受到他在压抑，就是他尽量讲大家都听得懂东西。哦，真的吗？想要讲出大家都有共鸣的这样子。但是就是最狂心人不是就是白白当上，他在背后付出很多，关于唱歌他专注这件事情是付出很多很多努力的。请打开窗，天气晴朗，与我无关的日常，每天好忙，忙到发胖，新鲜的感到棒，像只小羊，有点迷茫，我是睡觉小地方，虚拟故障，我快抓狂，心情需要松绑，用路上花心好累，尤其在约群主家的庙会，老板来电去接家层的白眼，不用谢，今晚没极限，黑眼圈无所谓，你看你去会安康有一对位，放心想睁眼双一定快前回，好见面在身边，狂欢未必请照面，曾当两张脸，来自从上最具见谅，水星战出满闲光，一双真相满足一下小确幸渴望，用路上花心好累，有聚在月群主家也秒回，老板来电拒接夹层的白眼，不用谢，今晚没极限，黑眼圈无所谓，一开的聚会也看就有对位，把心情整夜装一起快全会，好姐妹在身边，狂欢未必才转变，不能两三遍，要让今曾是个冒险，一路爱的隔天，可以提前排线，就算已经素颜，好姐妹在身边，快乐都能变得简单，每次到老每这条路，有你们陪伴不曾孤独，约会很有帮助，那些真严肃忘记辛苦，和那些死在看路的白目，3:35，欢迎你继续回来，哥哥妹妹有意思，我是玛丽，我是马克。今天呢，欢迎艾薇妹妹来到现场，带来她的首张个人专辑《爱》。Hello， 大家好，我是艾薇。这首歌曲呢，特别适合在星期五来听，今晚没极限，因为今晚你可能就是要去嗨一下，老板的电话也都不用接。但这件事情你本人办得到吗？你敢对你的经纪人、对你的老板的、对萧敬腾、对 Summer 姐的讯息不读不回拒接吗？不敢。但是除了晚上，因为我没有工作的时候，我是很早睡觉的人。哦，我就11点就会关 WiFi 的人。11点
对，对，没有工作的时候，所以他们也都知道我那个时候没有回复就是睡觉了，所以他们也不会讲我还是什么。所以你睡觉的时候会把 WiFi 整个关掉这样子，因为我就是不可以被吵到。对啊，这才是正确的生活态度啊。不是，有时候你只是会开到勿扰模式，就是月亮模式而已，就是不会把整个 WiFi 到整个网络要全部关掉。你也是这样的人？对啊，没有，我手机根本就不会放在附近床头。对啊，我是放在另外一个房间的。哦，欢迎大家今晚学起来这个方法。但是你刚刚说在录音的时候，因为每一首歌你都想象跟你的生活做贴近。那今晚没极限，你以前你来台湾之后有认识到一群到处去玩的朋友了吗？就《森林之王二》的朋友啊。但现在有慢慢认识了更多就是演艺圈的朋友啦。但是比较熟的还是《森林之王二》的朋友。但你们晚上会到处爬照去玩，那种玩到疯，玩到嗨掉，像歌曲唱那样，哇，我跳到妆都花了这样。不会太长，因为大家都忙，所以其实要约一个时间，大家都可以，就还蛮难的。都就久一次吧。那你以前在马来西亚会玩到这么疯吗？我妈妈不给。哈对啊，就从小就是人家可能可以跟朋友一起去逛街，去喝茶吹水。喝茶吹水就喝茶聊天啊，就是。然后我都是不可以的，出去喝茶吹水也不行啊，逛街也不行，所以你就是下课就是回家，那没有就不管是跟男还是跟女都不可以，那没道理啊，那你怎么谈恋爱？你根本就不能出去约会啊。对啊，所以就是这样子喽。妈妈把你保护得很好，妈妈、爸爸跟哥哥都把你保护很好，对。可是没有想到，那当初他们怎么让你飞这么远的地方来台湾，然后参加比赛？其实那时比赛的时候，妈妈有跟我一起飞来。那出片的时候呢？那个时候是因为没有办法，因为他没有工作证啊，对，所以他没有办法过来。所以这等于是不得不就是让他放手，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哎呦！但你没有因此想说我自由啊，更喜欢唱歌这件事啦。那其实我还没来之前，我有点开心，就是不是开心，就是觉得我终于可以自己一个人，就是不用去哪里都妈妈跟着这样子。然后可是，我来到就是真的生活一阵子，其实就觉得其实有爸爸妈妈在是很好的一个事情，就不用什么东西都自己一个人做，就不用这样累，有人帮你顾好，有一种来台湾就是真的我好像真的长大了的感觉，我是个大人了，就很多东西以前我不需要做的现在都要自己去做，像是 such as 像是就我不用就是做完所有的家务，然后做家事，我不用自己一个人去看医生，或者自己一个人买日常用品，又拿就很重，你明白吗？像洗衣液、什么肥皂那些很重，可是就还要自己一个人去拿。然后以前可能我吃东西吃晚餐，我的妈妈是每一天都会煮三菜一汤，对对，每一天都是不同的汤这样子的，所以然后现在就是会想念妈妈煮的菜这样。所以艾薇是广东人嘛，就很那个汤很重要，是不是？我是福建人。哦，是福建人。然后现在晚餐就只能一个人在小屋子里面默默的吃，然后又吃台湾的便当，也是可以去自助餐买个三菜一汤啦，然后跟爸爸妈妈视讯一下，他们会常常跟你视讯嘛，监督你现在过得好不好？我每一天都会跟他们视讯，每一天。千万不要因为发片再更瘦了，会越来越小只的，越来越矮吗？也没有越来越矮，就是越来越就是觉得你要健康哦，要平安长大的感觉。而且你接下来是有一个，我不知道你会不会觉得这是一个很大挑战，因为终于要跟大家见面了，台北的签唱会啊，对，在5月2号，礼拜天，然后下午的1:30，在台北西门町联合医院前广场，就是艾薇的首张个人专辑《爱的台北签唱会》。所以当然你当天有想好歌单要唱几首，唱唱跳跳给大家吗？有，已经想好了，但是不可以跟你们讲。这么神秘，只能到现场才会知道，就对了。而且是只有唯一一场。所以就尽情锁定，能来的尽量来。5月2号星期天1:30，在台北西门町联合医院前广场。那如果想要知道你的讯息，在 IG 啊、脸书要怎么搜寻你呢？
就是只要打艾薇 IV 就会有了。嗯，不管是 Facebook、IG 或者 YouTube 都有。嗯，今天呢，你带来的你的首张专辑，那当然里面有各式各样的歌曲曲风。然后我们今天听了《甘蔗拜拜》，Cool with That， 然后今晚没极限。我们最后一首呢，就请你来挑好了，你想要送哪一首歌给大家？那我就挑我的主打歌《绝美》吧。嗯，为什么会选这首歌呢？介绍一下。因为他是主打歌，不是照理来说，我这个那我想知道啊，这一次的主打歌跟你自己喜欢的有分别吗？你自己有没有其他人觉得啊，这个我很喜欢，可是怎么没有选？可是其实十首我都很喜欢，因为毕竟十首都是就是因为跟我沟通过后写出来的词嘛，所以十首都很贴近就是我或者我的想法。嗯，然后因为又是第一张专辑，所以会十个都好像是我的 baby 这样子，每个都很喜欢，很难偏爱一个。嗯，但是绝美是最难唱，里面十首最难唱的一首。你自己觉得最难唱的？对哦，连你都觉得难。嗯，所以那时候你也没有想说要稍微调整一下，就觉得不要把自己憋那么紧，就因为如果太难的歌啊，你现场唱那个出包率会拉高很多，搞死自己。对啊，你就觉得我就是要挑战就对了。但是我觉得，因为要做就做到最好，因为像其实有请离开我啊，温室狂花跟绝美，这些都是我前面唱了过后，公司觉得可以再更好，所以又再录多一次，就因为公司都觉得我们不介意让就是用多一点钱来租录音室，然后付制作人的钱。我们有的是钱，就他们都不介意这个事情，然后就叫我好好去唱罢了。就他们讲你不用负责这个东西，所以你好好唱吧。所以我就觉得公司都这样，那我就当然要做好我自己的部分，所以几难我都会就是努力念这样子。那今天最后就送上就连他自己都觉得非常非常非常难唱的绝美给大家咯。今天非常谢谢艾薇来到哥哥妹妹有意思的现场，谢谢玛丽姐姐，谢谢马克哥哥，谢谢你。记得刚开始每步都新鲜，绕着你旋转和快乐周旋，每个动作都有你迎接，每个眼神都被你瓦解，温柔拖住我，怎么又放下我？努力为什么是这样的结果？最孤独的脚尖，疯狂的旋转在回忆里面，一起在空中划过的圆，终究不属于地上的美。你曾经说过，是我拒绝听见。谁？
己把自己粉碎，人间的浓雾散得凄美，美得残忍。记得刚开始每一步都新鲜，在这边跟大家说，吹水的意思是闲聊聊天的意思哦，不是吹牛啦，是闲聊闲聊故事喽。吹水，哥哥妹妹有意思，最爱跟大家吹水啦。这两个字合起来有点色啊。啊，就吹水就这样用啊。我们继续来街头故事，李白疗伤四言会。一个陌生人走向了我，说了一句不可思议的请求：借我钱。哎、欸，那个哦，刚刚一直在偷偷观察你画图啊。我有个点子哦，就是你可不可以帮我求婚啊？哇哇！时间就来到了晚上，这位先生叫做 V 先生，他跟计划好的一样，带着女友来找我。哎、欸，你好，我们想要画一幅四言会。我呢就假装不认识 V 先生，从容将两个人画在纸上，直到 V 的女友发现，哎、欸，奇怪，哎、欸，好像哪里怪怪的呢？就是我将两个人画成了新郎跟新娘。下一秒 ，V 就拿着花束，跪在女友面前。怎样？你不喜欢哦？不是，是有点起鸡皮疙瘩。这就是我第一次帮客人求婚的故事，好浪漫哦。当女生发现画像奇怪，这画的不是我们今天穿的东西啊，我怎么变婚纱照？后面埋伏的亲友团跟摄影师就蜂拥而上，嫁给他，嫁给他。 V 先生就随即跪在地上，鲜花、感动的眼泪、誓词，还有围观的群众，一切都顺利的发生。两个人拥吻之后，群众起哄要 V 先生大声再说一次刚刚的求婚词：你愿意嫁给我吗？ V 先生只简短的对群众说了一句 She said yes。刚刚那个脸不太开心是怎样？你觉得你觉得这个 V 先生有点 gay 白是不是？笨蛋，萧敬腾 ，LOVE。V 先生教李白的是，最棒的剧本不是用想的，是用行动打造的。这么浪漫的 V 先生。果不其然，他不是台湾人。果不其然，他不是台湾人，什么意思？台湾人很少人会想用这么浪漫的东西啊！台湾男生加油好吗？你浪漫吗？我不浪漫啊！我想看我身边有谁求婚很浪漫。我觉得我们去、哦、你说我啊？怎样？你浪漫吗？我们去那个花莲住民宿的时候，我有问他们那个求婚过程，我觉得那个也蛮浪漫的。哎呦，其实是很有新的桥段设计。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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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堂歌曲男生来自于赵传的《老不休》，3:52，我是玛丽，我是马克，祝你有一个愉快的周末。这个周末你有要去野餐吗？还是跟我们一样会去认识新朋友呢？好紧张。我可能会拉肚子，希望玩得开心咯，然后也欢迎你可以追踪我们的马克信箱 Podcast， 还有上班可以听的 YouTube 频道哦。另外呢，我们的 IG 也欢迎你追踪起来，欧马克以及 Mary in Tower， You're awesome， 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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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谢谢谢谢。
我的高招是天赋 I'm always breaking the rules 解开身体的束缚 Play for life